歌学语言。太阳出来了。公鸡啼，小鸟叫，太阳出来了。太阳当空照，对我微微笑。他笑我年纪小，又笑我志气高。年纪小，志气高，将来做个大英豪。鸡 Cockerel 啼 Crow 鸟 Bird 太阳 Sun微微笑 Smile 爸爸妈妈早安，外婆早安。早。哎，妹妹呢？妹妹还在睡觉。哎，那个小懒猪，去叫她下来吃早餐。哦。微微，该起身了。我还想睡。微微，快起来呀。起身了，我眼睛痛，让我多睡一会儿吧。懒惰虫，你是懒惰虫，你是懒惰虫，你的一身都是痛，又是眼睛痛，又是肚子痛，你的一身都是痛。哎呦，你是懒惰虫，你是懒惰虫，你的一身都是痛，又是眼睛痛，又是肚子痛，你的一身都是痛。哎呦，你是懒惰虫，你是懒惰虫，你的一身都是痛，又是眼睛痛，又是肚子痛，你的一
懒惰 Lazy虫 Worm 痛 Pain 眼睛 Eye 肚子 Stomach 对呀、啊爸爸妈妈外婆早安早好孩子应该早睡早起你看姐姐多乖她不会赖床啊昨天晚上一定又是玩电脑游戏了下次啊不准玩得那么晚时间到就得上床睡觉知道吗知道了、哎、好了好了让她吃早餐吧来吃面包谢谢外婆、嗯、哎别吃那么快小心噎着了妈妈，我吃饱了。姐姐，等等我。干什么？一定啊，是回房间玩电脑游戏了。嗯。哎，妈，我们也该上班了。嗯，好啊。哦，对了，啊，我们先走了。拜拜，小心啊。拜拜。知道了。萱萱呐、啊，你呀、啊、又在玩电脑游戏了。跟你说过多少次了，整天对着荧光屏啊，眼睛很快变近视眼的。妹妹呢？妹妹在里面。走走走，别玩了，吃水果。哎呀，走啦，走。来来来，吃水果。我不要吃。为什么不要？吃水果对身体有益的，吃。哎，你们两个啊，整天只顾着玩，都没看见你们好好的念书。今天是星期六，不用去学校，不玩电脑游戏，那做什么？还有很多事情可以做啊，比如说看看课外书啊。对了，你不是说年底学校结业典礼要表演吗？可以找同学回来排练呢。老师又不在，没人教我们跳舞唱歌，怎么排练？还有外婆呀，我可以教你们嘛。外婆，让我们再玩一会儿，下午才排练好吗？嗯，姐姐，我想玩玩具。好吧，好吧，那只能够多玩一会儿啊。耶耶，外婆答应了。好，吃完它啊。玩具歌，滴答答，滴答答，我来吹喇叭。娃娃也出来走走走，小狗汪汪开汽车，嘟嘟嘟，这样坐坐，那样坐坐，真快乐。滴答。
玩具 Toys。喇叭 Trumpet。小狗 Puppy。汽车 Car。跳绳歌，绳子抡得团团转，妹妹进来跳跳看，一二三四五六七，跳得过的尽你玩，一二三四五六七，跳不过的就要换。绳子 Skipping rope 团团转 Twirl around 跳 Jump 玩 Play喝水，谢谢。有客人来了，我们去开门吧。哎，轩轩、薇薇，你们好。黄叔叔你好。乖，爸爸妈妈在家吗？爸爸妈妈上班去了，不在家。那外婆呢？外婆在睡午觉。黄叔叔，请进。好。请坐。客人来，客人来看爸爸，爸爸不在家，我请客人先坐下，再敬一杯茶。Yeah.
人。Visitor。爸爸。Father。家。Home。坐。Sit。茶。Tea。萱萱，我们来猜谜语好不好？好啊。来，千根线，万根线，落在河里就不见。是不是阳光？阳光落在河里就不见吗？是雨，下雨的时候就好像千根线、万根线掉落河里，雨水就不见了。答对了，真聪明。轮到我给你们猜谜语了。稀奇真稀奇，鼻子荡马蹄，猜一种用品。鼻子可以荡马蹄，什么东西？想想看，在鼻子上的东西啊。我猜到了，是眼镜。很好，我再给你们猜一个谜语，上边毛，下边毛，中间一颗黑葡萄，猜我们身体的一个器官。是不是头？我们头上有头发。不对，头上有毛发，下巴没有毛啊。你们猜什么东西是一眨眨的？哦，我知道，是眼睛，上面有睫毛，下面也有睫毛，中间一颗黑葡萄是我们的眼球。对了，你真聪明。叔叔，我还要猜。嗯，好啊，我再给你们猜一种动物，头戴红帽子，身穿花花衣，每天窝窝啼，叫我早早起。是不是闹钟？它会叫我们起身的。闹钟是动物吗？再猜猜看。我知道了，是公鸡，对不对？妹妹，你真聪明。来，听好了，一间屋，三个门，里面只住半个人，猜一种用品。这题好难哦。没关系，叔叔给你暗示。叔叔跟你爸爸每天出门都要穿的。是不是裤子？对了，真聪明。因为裤子有三个洞，而且只能住半个人，对不对？你的谜语真有趣。叔叔，我还要猜。好啊，听好了，这次给你们一个比较难点的。全身毛，一只脚，不怕灰尘，只怕水，猜一种用品。全身有毛，不怕灰尘，只怕水，是不是鸡毛肘？很好，这次不用暗示，你就猜对了。时候不早了，叔叔要走了，你们有空的时候要多看看课外书，猜猜谜语，这对你们两个人的华文会有帮助的，知道吗？知道了。好，叔叔再见。再见。打电话。两个小娃娃呀，正在打电话呀。喂喂喂，你在哪里呀？爱爱爱，我在幼儿园。两个小娃娃呀，正在打电话呀。喂喂喂，你在做什么？爱爱爱，我在学唱歌。我在幼儿园，两个小娃娃呀。
电话。Telephone。哪里 ？Where。幼儿园 ，Kindergarten。学唱歌 ，Learning to sing。小朋友坐，坐，进来坐。小朋友，进来坐啊。怎么办？萱萱，老师没来，谁教我们唱歌跳舞呢？还有我啊。外婆，你要教我们唱歌跳舞，你会吗？当然会啦。别忘了，外婆以前啊，是舞蹈老师呢。外婆，我们在哪里排练呢？就在客厅啊。不过在排练之前呢，外婆要训练你们好好的合作。这样吧，你们就先帮外婆把这客厅打扫干净再排练，好不好？好。大家做工，大家来做工，大家来做工，分工合作齐劳动。工作乐融融，一同来做工，一同来做工，辛勤劳作莫放松，工作乐融融，努力来做工，努力来做工，没有艰难和苦痛，工作乐融融。做工 ，work。劳动 ，labor。乐融融 ，cheerfully。小心啊！哎，哎，小朋友，不要爬那么高，很危险的。你下来，下来，我来吗？你去妈那边吧。哎，微微呀，不可以用湿的布抹电插头的。为什么呢，外婆？因为呀，这样会触电，很危险的，知不知道？我知道了。哎，这样好了，不倒翁脏了，你去妈不倒翁吧，啊。去去去，不倒翁。说你呆，你不呆，胡子一把，样子像小孩。说你呆，
你不呆，推你倒下，你又站起来。Dummy. 胡子 Beard. 小孩 Child. 推 Push.站起来 Stand up. 来，小朋友，客厅终于打扫干净了，你们做得真好，给自己一个掌声吧。外婆，客厅是干净了，可是我们却肮脏了。哈哈，变成大花猫，你还不是，你们都一样。头儿、肩膀、膝、脚趾。头儿、肩膀、膝、脚趾。膝脚趾，膝脚趾，头儿肩膀，膝脚趾，眼、耳、鼻和口。头
head. Shoulder. Knee. Toes. 耳朵 Ear. 鼻子 Nose. 口 Mouth. 小朋友，大家都脏了，你们说该怎么办呢？洗刷干净。对了，我们现在就去洗，好不好？好。小朋友，大家排好队。手帕准备好了没有？准备好了。好，现在外婆带大家去洗刷啦，走吧。手帕。我是一条手帕，漂亮又干净，擦汗擦手都要我来帮助你。手帕 Handkerchief 漂亮 Pretty 干净 Clean 小朋友，屋子都打扫干净了，你们也洗刷干净了，可以排练了吗？可以。好。泼水歌。昨天我打从你门前过，你正提着水桶往外泼，泼在我的皮鞋上，路上的行人笑得呵呵呵，你什么话也没有对我说，你只是眯着眼睛望着我。什么话也没有对我说，你只是眯着眼睛望着我。噜啦啦噜啦啦噜啦噜啦嘞，噜啦噜啦噜啦嘞。昨天我打从你门前过，你正提着水桶往外泼，泼在我的皮
门。Door。提。Carry。水桶。Bucket。泼。Splash。皮鞋。Leather shoes。行人。Passers by。坐坐坐。坐坐坐，不怕错。错了更得做，多做不会错。做做做，不怕错，只要用心做，哪里还会错？Errors. 做 Do something. 看过了他们的表演，你们三个人有没有信心啊？有。接下来轮到谁表演啦？我们。表演什么节目啊？小小兵。好，去准备吧。小小兵。小小兵，小小兵，我是小小兵，年纪小，胆量好，常常练兵操。有敌人来犯我，向他开枪炮，乒乒乒，乓乓乓，乒乒乒，乓乓乓，向前冲。向前冲，敌人不放松。打打打地，地打打打，地打打。
soldier. Nianji. Age. Bing Chao. Military drill. Di Ren. Enemy. Kai Chiang. Aim and fire.你们表演得很不错，不过啊，如果能加上军人那种雄赳赳的气势啊，能够大声勇敢地唱出来会更好的，记住啦。嗯，好，现在轮到谁表演啦？我们表演什么节目啊？小蜜蜂。好，去准备吧。来来来来，坐下来看啊。小蜜蜂，嗡嗡嗡，嗡嗡嗡。大家一起勤做工，来匆匆，去匆匆，做工趣味浓。天暖花好不做工，将来哪里好过冬？嗡嗡嗡，嗡嗡嗡，别学懒惰虫。Bees. 冬 Winter. 外婆，我们表演的怎么样？你们表演的很好。你们知道这首歌鼓励我们什么吗？要像蜜蜂一样勤劳。对了，外婆，要怎么样才能像蜜蜂一样勤劳呢？刚才你们不是学蜜蜂在飞吗？蜜蜂在采花蜜的时候，在工作的时候也是很开心的，所以你们表演的时候脸上要多带点笑容，好不好？好。这样才是好宝宝。好宝宝，我是一个好宝宝，天天上学校，看见老师有礼貌，同学也要好。会做工作，会画图，唱歌游戏做体操。好宝宝，好宝宝，我要做一个好宝宝。我是一个好宝宝，天天上学校。
好宝宝。A good child. 学校。School. 老师。Teacher.画图 Drawing 啦啦啦啦啦唱歌 Singing 体操 Exercise 喂同学们我们一起唱歌跳舞好吗当我们同在一起，当我们同在一起，在一起，在一起，当我们同在一起，真快乐无比。你对着我笑嘻嘻，我对着你笑哈哈。当我们同在一起，真快乐无比。我们 We 在一起 Together 快乐 Happy 笑哈哈 Laughing merrily小朋友们累不累呀、啊、不累不累呀、啊、太好了那我们来猜谜语好不好好坐下吧听啊洗了不干净不洗才干净洗了不能吃不洗才可吃猜一种自然的元素真奇怪洗了不干净不洗反而干净这不是苹果不，不是苹果，苹果要洗了才能吃。是啊，这种东西啊，洗了就不能吃了。是水，我们用水洗东西，它就变得不干净了。对了，你真聪明，来，给他点掌声吧。好，我们再来猜了啊，听清楚了，要玩它才买它，买了它却打它，猜一种乐器。是不是篮球？篮球怎么会是乐器呢？说的也是，那是什么呢？买了它却打它，我想到了，是鼓。对了，是鼓。来，我们给他一点掌声吧。好，我们再来猜一个啊。一个东西不平常，天天晚上工作忙，不要看它身体小，满屋靠它发光芒。
猜什么东西呀？猜一种家庭用具。来，用脑筋想。谁知道答案呢？我知道。好，是什么呢？是电灯。对了，你们好聪明啊，鼓掌。好，你们那么乖，外婆就奖励你们。你们说要玩什么呢？我们要玩捉迷藏。我捉迷藏啊？那外婆就不陪你们玩了，你们自己去玩吧。猜拳。好朋友，我们行个礼，握握手呀，来猜拳。十碰怕呀，看谁赢，输了就要跟我走。剪刀石头布，剪刀石头布。行个礼。 Bow。 握手。 Shake hands。 剪刀。 Scissors。 石头。 Stones。Cloth。 我的朋友在哪里？一二三四五六七，我的朋友在哪里？在这里，在这里，我的朋友在这里。啦啦啦啦，真欢喜，同唱歌来同游戏，笑嘻嘻多甜蜜，我的朋友就是你。Come
朋友 Friends 游戏 Play games 哦、oh, 我找到你们了、预备开始快点快点快点躲起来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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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么多双鞋子啊不知道进去吧、谁帮我们收拾得这么干净啊对呀璇璇微微妈妈回来了璇璇微微璇璇微微妈璇璇和微微呢妈他们呢在玩捉迷藏啊哦哎呀萱萱微微都不在爸爸妈妈买了雪糕那就哎只好跟外婆一起吃了是啊我们吃完它吧啊好哎真可惜啊姐姐我想吃雪糕我也是爸爸妈妈妈我们要吃雪糕好好好大家先坐下来好每个人都有份儿对了客厅是谁打扫干净的是我们打扫干净的是啊因为你们乖就请你们吃雪糕咯来吃吧来来啊对了萱萱微微今天乖不乖啊乖我们大扫除还有排练舞蹈节目哦萱萱和微微真乖、妈妈明天是星期天我们有什么节目啊不如我们去郊游吧外婆也一起去吗那当然了怎么能少得了我呢啊我看啊我要这一张啊哎我要自己跌倒自己爬喂喂不要怕你是好娃娃自己跌倒自己爬你看山上为你开满红花你们是好娃娃要自己跌倒自己爬是好娃娃，要自己跌倒自己
afraid. Fall. Shan. Mountain. Hong Hua. Red flower. Jiao Yu. Zou Zou. Zou Zou Zou. Woman Xiao Shou La Xiao Shou. Zou Zou. Zou Zou Zou. Yi Tong Chu Jiao Yu. Bai Yun Yu Yu. Yang Guang Rou He. Qing Shan Lu Shui. Yi Pian Jin Xiu. Zou Zou. Zou Zou Zou. Woman Xiao Shou La Xiao Shou. Zou Zou. Zou Zou Zou. Yi Tong Chu Jiao Yu. Hand. Jiao Yu. Excursion. Bai Yun. Clouds. Yang Guang. Sunshine.